6月2日，王力宏《龙的传人》2060上海站演唱会如期开唱，全面升级的酷炫华丽舞台带来一首首优质歌曲，可谓是难得的视听盛宴了。出道22年的王力宏是名副其实的演唱王者，《龙的传人》2060从一开始就表明是一场通过音乐和爱带领大家一起到2060的旅程。情歌王子王力宏既可以劲歌热舞，又可以舒缓柔情，一曲《唯一回忆杀》瞬间回到了过去，经过时间的洗涤，声音更加纯粹自然，这首爱意满满的情歌更是引发了全场大合唱。是否一颗星星变了心，从前的愿望全都给抛弃，最近我无法呼吸，连自己的影子都想逃避。Yeah.